当年的9月22是世界无车日，台北市为着要鼓励民众坐大众运输工具骑 U-Bike 去上班，即马就推出骑 U-Bike 要送咖啡的活动，而且为着要完成2030年有70%的民众拢坐大众运输工具的目标，交通局即马嘛计划要搁推出多元的车票，提供予湘北地区的民众来使用，而且价格会比即马12块的月票搁较俗。 上班时间，台北桥顶边满满奥多麦有够塌，为着要减少车辆，嘛落实环保，台北市政府伫逐档的9月22世界无车日，拢会举办活动，鼓励民众使用大众运输，骑脚踏车。今年拍算送咖啡，鼓励民众参与无车日的活动。真侪民众拢感觉坐大众运输真环保，嘛真省钱。阮老岁仔人搬家啊，尽量选大众运输的啦，因为大家开车啦，创啥空气歹啦。 环保也有一部分，还有就是因为自行车不用花钱。根据台北市交通局的统计，目前使用12块月票的民众大约是50万人，比去年的1280块的月票方案，搁加出7%，表示透过政策的手段，真正会当使愈来愈多民众开始使用大众运输。阮台北市政府所推出的1200块这个公车票来讲阮有7%就是讲本来骑那个奥多拜也是开车的人有7%已经转去买这1200块的月票为着要落实台北市政府的目标，希望伫2030年有70%的民众拢会当使用绿色交通工具。交通局计划伫未来推出多款月票，提供湘北地区的民众使用。目前价格是还未确定，不过交通局表示一定会比12块的月票更较俗。台北市政府嘛希望世界无车日毋那是一天，是会当推动至每一天。记者陈阿选、谢桂林台北报道。